一道干锅五花肉饭店竟然卖好几十，像我这样在家自己做几块就可以搞定，香辣入味，下酒又下饭，一点也不腻。做法还非常简单，五花肉冷水下锅，放入葱姜，1勺料酒去腥，盖上盖子煮30分钟，煮至筷子插透即可捞出，然后改刀切成大小均匀的薄片。锅中下入切好的五花肉，开小火煸炒出多余的油脂，放入姜蒜干辣椒。好吃的关键就是这个干锅酱，用它还可以做干锅虾、干锅排骨都非常好吃。其他什么调料都不用放了，倒入洋葱、青红椒配色，再放一把蒜苗，翻炒均匀入味，砂锅放洋葱丝垫底，加入炒好的五花肉就可以开吃了。这样做的干锅五花肉，香辣入味，下酒又下饭，关键是一点也不腻。